一个止咳药，治疗多种咳嗽，便宜又好用。不管你是最近吹了凉风突然咳嗽，还是肺里痰太多了引起的咳嗽，甚至包括一些慢性支气管炎、上呼吸道感染等等，都可以用它来化痰止咳。这个药呢，就是止咳宝片。止咳宝片呢，主要是由3大名方化裁而来：止嗽散、二陈汤、灵肝五味姜辛汤。其中止嗽散重在宣肺止咳，二陈汤重在燥湿化痰，灵肝五味姜辛汤重在温肺化饮。所以不管你是最近受凉了咳嗽，还是长期反复的咳嗽，那么只要你是咳嗽的时候发现咳声重浊，咳中带喘，痰也多，而且咳的痰呢是清痰、白痰，那么这类寒痰咳嗽表现的人都可以用止咳宝片来化痰止咳。治疗咳嗽，您记住了吗？